我小的时候最想做的一件事情就是生病，为什么呢？因为生了病就有罐头吃啊。你怎么又买这么多东西啊？是我买的，你看看。又是谁寄的锅啊？不知道啊。还有这里面装的什么？你问我，我问谁呀？整天就知道买。是不知道谁寄的。浪费了多少东西啊！我自己买的，我能不知道吗？哦，浙江文旅送的。是什么？我们看一下。什么东西啊？这么精致啊！哦，我们浙江文旅的宣推官挑战赛给我的一份礼物，你看，太好了。他们挺有心的哦。这箱子里边又是什么？荔枝。荔枝啊。你看，还有封信呢。欢迎大家来到我们浙江玩啊！也欢迎大家都来参加我们浙江文旅宣推官的挑战赛啊！这么多礼物等你拿哈。买这么多荔枝干嘛？吃啊！小时候做梦都想吃。那个时候荔枝是奢侈品啊，有几个人吃得到啊？拿吃。哇，这个壳好薄啊！你也尝尝。好甜啊。这个荔枝壳我们先用酒泡，这个不是泡来喝的啊，是用来做香的。上次还有很多人问我，你说你这个荔枝壳泡酒是干什么用的？做香的，不是用来吃的。就用这个黄酒啊，泡上2天就可以了。这个壶也不要扔啊，把它晒干，有用处的。这个东西小时候是很难吃到的，一瓶荔枝罐头就是满满的幸福。泡了2天了，我们拿去晒一下。这就是我们用黄酒泡好，然后晒干的这个荔枝壳，把它放到这打粉机里面，给它粉碎一下。这样子一款荔枝香就做好了。你们猜猜看，这个荔枝核打碎了煮水有什么好处啊？你们在家也可以这样子留一点。需要的时候可以泡来喝。接下来我们做一款糖水啊，夏天喝很好喝的，我们加一点甜酒酿啊。红枣、姜片。
太好吃了这个。你一天到晚宅在家里捣鼓这个研究那个的，时间久了会没朋友的。你的意思让我出去放飞自我啊？这好好的天一聊就没。哎呦我的妈！一个半截身子卖图里的人还没折腾过，这脑子有空去拍个 CT 看看里面有没有脚气啊！我这不是担心你一个人在家里无聊吗？我无聊，劳动的快乐不是一般人能体会的。人活着的意义是什么？什么？充实啊！